最接地气的本土饶舌团体九一一暌违五年三度攻上小巨蛋，这次呢更惊喜抛出双嘉宾彩蛋，不但找来去年九月宣告因为声带受损停工休团的茄子蛋主唱阿宾，还有冻龄女神徐若瑄，让现场嗨翻。在弥漫烟雾中，以牛仔劲装造型霸气现身，饶舌团体九一一一开口就让歌迷陷入沸腾。在漆黑的道路上，握着那一上膛的枪，我拼命唱。暌违五年三度站上台北小巨蛋开唱，总是带给歌迷满满惊喜的九一一，首位登场嘉宾找来金曲乐团茄子蛋主唱阿宾助阵。对你来付出这多，搁予我一摆机会，你对待我的爱。太开心，我超久没有唱歌，一年多了，一年多。哇，那掌声要再来一次吧。重回这个舞台的感觉。曾拿下金曲新人与年度歌曲等奖项的茄子蛋，去年休团，主唱阿宾声带也出现严重受损，在封麦后为九一一站台，让歌迷直呼真的赚到了。我酒量不好，卖甲我冲空，时间一天一天一天在走，我一滴一滴一滴在流。下半场更是有超大咖天后降落，首次破天荒合体展现摇滚魂对唱，徐若瑄的经典歌曲《狠狠爱》更是满满回忆杀。要让一万多名观众这上来到大型饶舌 party 嗨翻周末夜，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